广东人听说有台风，哇，兄弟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，打台风啊！是我误会了吧？为什么他这句话里面7分兴奋，3分期待，一点都不紧张啊？哎，连着来的台风，咱们得准备一下吧。这样，我们先把我们那个大冰箱，对，要把它塞满，要买香肠、肥牛、肥羊2只鸡啊，还有汤料包。仲有谁说冰箱了？我说我们得粘啊，对哦，不粘锅哦，要买。哎呀，不然到时候在家打火锅嘞，这怎么弄的又不能开窗通风了吗？还打火锅呢？我意思是，咱家窗户这么多，东南西北完了，东南西北整翻几檔，打夠12圈。對呀，我怎麼沒想到呢？要打麻將啊！哇，你怎麼那麼棒棒的？哇，你比我還像廣東人啊，兄弟！咦，唔係喎，颱風咧，未必影響到我哋嘅。還不影響，信息都說了呀，颱風來了。哎，你那個不算噶啦。龍捲風都要翻工啊，廣東人。我老闆說了才算，收皮。